我们现在人在草岭石壁，我们今天要爬的是石壁山。小魔女哆瑞咪，然后这里其实有很大的一个腹地停车场啊，因为我们现在是在花季，所以他们会有一些管制，然后会有一些预留车位，所以如果在花季的时候要早点来。就停车场旁边那边就有厕所。然后这里是九琼宫庙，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它那边有泡面，然后有这饮水机。泡面，这边有饮水机，你要吃什么泡面，然后就是去拿，然后就是自由奉献在这边。所以这间宫庙在网络上又称泡面宫庙，非常的特别。登山口就在厕所的旁边。我们的团员有阿芝、汤圆、笑话、小婷佩如。亚峰，樱花哇！这边有2个岔路，我们今天再来分享到底是怎么走会比较合适。那我们就从满是樱花这里开始走。好开心啊！这里好漂亮啊！我们还没有到赏樱步道，这里就很漂亮了，真的很建议在花季的时候来这边，然后爬石壁山，然后顺便可以来这边赏樱，我觉得很棒。前面大概走了2.6K 很陡的产业道路，开始进入真正的爬山路段了。那我们走这边上去，目前的海拔是大概1400多，我们的山脚点是1700多，所以要爬升300多公尺，也是这边的最主要的地标，好漂亮！爬这种阶梯的那个古老的木阶。哎，还好吗，兄弟们？啊，怎么了？啊，还好吗，姐妹们？可以。这个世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来到了岔路口，那边是往好望角，然后那边是石壁山，应该上去就到了吧？我们现在要猜对了，好望角队哟，石壁山队。往好望角这边目前是一直往下切。我们刚刚从另外一边产业道路走上来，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因为那边有一大段是产业道路，然后是先走下坡。那意思就是，如果我是顺时针走的话，那可能是我会常常在走上坡。所以呢，其实也还蛮建议这样走。这里其实就有蛮多展望了，耶！我们来到了好望角，耶！小心哦！有一个人目前呈现很囧的状态，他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要拍照，这个姿势好像不太好看。有人卡住了。这里好适合带自己喜欢的女生来哦。来，我牵你的小手手。耶！哎，我觉得来石壁山一定要来好望角这边一趟啦。就即便你不爬这个崩壁哦，你也是可以来一些小小展望点。这边看下去蛮漂亮的，可以看到好像草岭那一带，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可以看到那个阿里山那边的群峰。耶，我们来到石壁山了，还蛮大的腹地。吃中餐，
我们今天吃的是嘉义中埔名产阿霞肉粽，粽香不错，但是肉有点干。是好良体山友会的，好良体山友会，很开心认识你们，拜拜，拜拜，开心的耶！刚刚第一次遇到，害羞吗？对，好害羞哦。对，这种感觉很奇妙啊，有时候网路。就是你在网络的时候，他有的时候我们可能看到很多一些谩骂跟攻击，但是它其实是一个好的工具。所以如果我们能够透过网络去传递一些正面的能量，传递一些好的事物，我觉得它就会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媒介。谢谢你们那么热情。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下午的赏花啦，希望不要下雨。虽然我们团里面也是有很多花啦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觉得我们人就要自信。从上面走下来都是还蛮平缓又舒服的。接着我们来到竹林了，这边有一个三岔路口，右边是往那个好望角，然后这边有凉亭湾，这边走过去是嘉南云峰，等一下就从这边绕下去了，耶、yeah 目前我走过最漂亮的竹林是在瑞泰古道，第二个是在古战场那个小半天古战场那边的竹林都很漂亮。我们来到这段应该是觉得石壁山最美的这片竹林，有一段其实拍起来还蛮好拍的啦，就是它旁边的竹林都还是有人在整理，竹子都很健康，所以就是绿绿的都好看。小魔女哆瑞咪。可以，而且很棒哦！我们预计1点，我们等2点才回到这里哦，给自己拍拍手。其实我蛮喜欢这种，就是不用太赶行程的，那大家其实可以互相陪伴，互相的打嘴炮，互相讲干话。石壁山我们完成 O 型了，全长6.6公里，然后我觉得这边还蛮值得来的，竹林很漂亮，石壁山那边。腹地很大，好望角那边也有展望点，综合指数很棒，推荐你们来。他们不知道在忙什么。哦，有新团员，新团员。惊慌，惊慌。接下来我们就是耍废行程了，赏花吃东西啦。樱花树下吃东西，这个画面未免也太梦幻了吧！